大家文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读做歌，歌碗歌第7条。歌代表讲无伫咧固定的范围内，咱讲歌，像咱讲外口、外地、外围，毋是本国，咱讲外国、外交。另外，无关心一件代志，咱讲结外歌。啊，若超过固定的数字，代表有较加，咱讲10外个、100外个、1000外个。另外，这个文音读做月，像讲古早咱讲元月，就会读文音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外劳啊，代表讲本业以外收入；第二个词读做外歌，代表足凊彩无顶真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就算这是兼外劳啊，伊共款足顶真伫咧做，袂结外歌，大家自然就食好斗相报，伊的舌头就会哪来哪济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歌，这是白音；另外文音读做月，元月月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